这就是东部人的乐趣，是吧？看着，哎呦我去，两公里吧，哈，我也是跨宏伟，哎呦我去，这皮毛，这鲤鱼，再来劲，哎呀，过瘾呐！哎呦我去！啊，兄弟们喜欢户外捕鱼的啊、哦，赶紧点个红心啊、哦，加关注啊、哦！哎呀，这上大鱼货了啊、哦！